大家好，我是苏妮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我上周六下午遇到的一个门诊小案例。那这个小患者呢是一个小学4年级的学生，他妈妈这次带他来看诊呢，是因为他那个老是咳嗽，扁桃体有发炎、充血的一些表现。那老是感觉咳嗽都好不了。那我看到他的时候呢，帮他看了一下看了一下这个咽喉处啊，有轻微的充血，舌苔呢也是有点黄腻的，整个舌质都是红红的，有点这个热症。那这个孩子呢，因为就接受不了中药，我就给他选择了中医的一个穴位的治疗方法。那在冬天，很多人会出现一些口鼻上火的症状，最常见的就是感觉到各种干燥，口干啊，鼻子比较干啊，还有一些孩子啊或者成人容易流鼻血或者扁桃体发炎、肿大等等一系列肺热的一些表现。那这些问题的话，我们可以选择中医的一个外治法。我们选择手太阴肺经上的少商穴。少商穴呢，它是我们手太阴肺经上的一个穴位，它位于拇指末节的桡侧，距我们指甲角上方是0.1寸。我们找到这个穴位的定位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用点刺或点按的方法，然后呢来进行穴位的3到5分钟的点按，然后可以有效的清洁我们的肺热，解决一些肺系的一些热症的表现出来的一些症状。那针对这块人群的话，我们平时饮食也要注意，包括在这个秋冬天容易感冒的季节、发烧的季节，我们也要注意预防，做好一些相关的保暖防风的一些工作。饮食上呢，也要注意清淡，不要吃一些辛辣刺激、容易帮助上火的一些食物。那今天关于少商穴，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，谢谢大家。